就算我们积极治疗的话，它致死率也有到97%-99%。没有药可以医啊，所以一旦发生就很难医的。那最严重情况下是？就死亡。近日疾管署发布通报，北部一名30多岁女子感染俗称食脑变形虫的浮室内格里阿米巴脑膜炎，后续病程进展快速，不幸于发病一周后死亡。感染上食脑变形虫的患者目前没有任何药物可以治疗，且死亡率是97%-99%。阿米巴炎虫其实比较常见的是在污染的水域，野外的水域里面是比较多的，比如说你在外面的一些池塘啦、或是溪水里面啦、那可能里面刚好有一些阿米巴炎虫在里面存活，那你进去呢，你又把那个头呢埋到你水里面去，那刚好鼻腔里面刚好有进水，那这个阿米巴炎虫就顺着你的鼻腔的黏膜，那从黏膜嗅觉神经那边进到我们脑部去，就寄生在我们的脑部里面去，没有药可以医啊，所以一旦发生就很难医的。那最严重情况下是？就死亡。所以它本身不能用我们的细菌或抗生素或抗霉菌的药来治疗，目前只能用综合的疗法和支持疗法来治疗，而且就算我们积极治疗的话，它致死率也有到97%-99%。所以越早治疗是可能可以治疗 好一点点，但没有一个标准的治疗方式。那到底要怎么去避免？我们发现主要的族群还是在10到30岁的年轻人。那我们发现只要是透过鼻子，它比较容易得到这个菌嘛，所以我们建议说不要跳水，然后如果是温泉水的时候，不要把头埋在水里面，比较容易避开。目前有传闻表示，该个案发病前疑似前往一间室内清水游乐馆。记者下午实际走访该清水设施，发现全馆已经暂停业，目前正在消毒当中。记者致电老板，得到这样的回应：对，目前我们都没什么问题，我们都是有要求员工有工作的表格，都有要求他们去例行做消毒的工作。我们有过滤的系统。然后有过滤的系统本身就有加滤定，然后另外我们有再加滤粉，还有做一些药水的配合。